今天过来看一下这台电梯，有人反映这个电梯在7层不开门，所以现在我们过来看一下。是不开门啊？现在电梯在7楼，现在下6楼，它是自动就近停靠。现在下到6楼就可以，然后给我5层。现在我们看一下，从5层上去。它这个停门，看一下这个停门是这样子的，感觉门不卡，开门没问题。没问题的话，那肯定就是门球和门刀的间距有问题，因为它开不开门的话，要么就是门锁钩这里卡，要么就是开门的时候门球把门刀顶住了，所以它打不开。现在我们看一下门球的两边间隙，对不对？现在我把脚箱开到了开门位置，但是现在看一下这个门刀和门球的间隙，基本上两边是差不多的。现在我们开个门试一下，看是什么情况。看到没有？开不开？现在的情况就是门刀张开了，然后把门轮没有顶起来，门球顶起来以后，它的那个门锁钩它才会抬起来，就是门刀两边的受力不均匀。门锁钩还没有抬起来的时候，它已经开始向后开门了，所以说门锁钩就给挂住了，开不开。门球需要稍微调一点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它这个门锁钩是向下开的，所以说门刀在张开的时候，是这个轮子要受力，这个轮子受力以后，看到没有，锁钩就开了。锁钩一开的话，然后门机一走，门就开了。所以说这个轮子没有受到力，锁钩还没有完全脱开，门机就已经开始向后开门了。这个门锁钩脱不开的话，它就无法开门。现在我们把门轮往这边来一点，现在把这2个螺丝给它松掉，好，往这边来一点，让它尽可能的提前受力。提前受力的话，等它开门的时候，锁钩就已经打开了。好了，现在调好了，把它锁紧。现在我们上来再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距离调了一下，再开门看一下，是吧？开了，现在没问题。现在就是每次都能打开，所以这个问题就已经处理了。现在我们下去7楼再试一下，看一下7楼开关门正不正常。现在11层，好了，现在可以了，8层、7层到了，好，没问题。关了。再试一下，好，没问题。再关一下，多试几遍。好，这电梯今天就 OK 了。